陈平在大殿之中缓缓地迈步走去，每走一步，脑海中便有新的感悟闪过。九隐剑法在他的理解中不断升华，已然有了几分识人见招的神韵。清冷的月光洒在山林间，天色已经暗了下来。奶奶的，陈平那小子怎么还不出来？该不会是有什么危险吧？胡麻子搓着山羊胡，来回踱步，腰间的福带随着动作叮当作响。胡大师稍安勿躁，陈平吉人天相，定无大碍。莫青云一袭青衫，眉宇间带着一丝忧虑，却依旧沉稳。霍晶晶则紧握着手中的剑，剑身反射着月光，映出她紧绷的侧脸。再等半个时辰，若还不见人，我便进去找他。话音未落，两道人影缓缓出现。陈平与云乌崖并肩走出，斩龙剑在他手中熠熠生辉。陈平，霍晶晶眼前一亮，提着剑便迎了上去，上下打量着他：“你没事吧？身上这剑意怎么感觉不一样了？”胡麻子眯起眼睛，掐指一算，随即惊叫道：“乖乖，你这小子，莫不是在里面突破了？这剑意比之前强了不止一星半点啊！”莫青云也走上前，仔细打量着陈平，随即颔首道：“确实，陈平的剑意已真化，隐隐有与天地共鸣之势。看来没有遇到危险，反而是场机缘。”陈平笑了笑，将识人乃是剑灵，引导自己领悟更高剑意的事情简略说了一遍。众人听罢，皆是啧啧称奇。如此说来，你手中这把古剑，便是那剑灵所化？胡麻子指着陈平手里的古剑，只见那剑通体黝黑，剑柄处刻着一枚模糊的图腾，散发着悠悠寒气。正是。陈平将古剑拾起，入手冰凉，却与斩龙剑隐隐呼应。此剑虽无名称，但剑意磅礴，倒是与斩龙剑相辅相成。晶晶，这把剑送给你吧。陈平把那古剑递给了霍晶晶。霍晶晶看着陈平递来的黝黑古剑，指尖尚未触及剑身，便已感受到那股与斩龙剑同源却更显沉凝的剑意。他下意识地后退半步，秀眉微蹙：“陈平，这剑乃是剑灵所化，与你修行大有助益。我的女人用我的剑，天经地义。”陈平语气不容置喙，直接将古剑塞进霍晶晶手中。剑身入手微沉，一股冰凉的气流顺着经脉游走，竟与他体内的剑元隐隐共鸣。霍晶晶一怔，低头看向古剑，只见那模糊的图腾似有微光流转，竟隐隐契合他修炼的剑诀有些联系。可这剑没有可是。陈平握住他的手，让他紧握住剑柄，目光灼灼，映着殿外月色，带着不容错辨的认真。霍晶晶脸颊微热，余光瞥见一旁云无涯似笑非笑的眼神。胡麻子捻着胡子直乐，莫青云则淡然颔首，心中那点推辞的念头顿时消散。他深吸一口气，握紧古剑，感受着剑身传来的磅礴剑意，重重点头：“好，那我便收下。若有一日我配不上他，自会还给你。”傻话。陈平揉了揉他的头发：“陈平，你可不能厚此薄彼。莫姑娘，你也要送东西的，人家也是你的女人呀，你不能玩了人家。”“就不认了。”胡麻子笑着说道。“当然了，再有好东西就给青云。”陈平淡淡一笑：“我们去七店，看看七店有没有好东西。”一行人朝着七店赶去，残阳如血泼洒在七店的山门上。陈平带着众人赶到了。此时的陈平负手而立，胡麻子等人远远随行，看着他单薄的身影在晚霞中拉出长长的影子，却透着一股无可匹敌的威压。青云宗修士眼中闪烁着狂热与敬畏，他们知道激烈的厮杀马上就要开始了，他们又能见证奇迹而来。陈平此刻正一步步走向七店主的老巢。“陈先生，你真要一人闯七店？”云无涯咽了口唾沫，看着前方云雾缭绕的七店主峰，声音发颤：“七店主可是散仙境9品巅峰，
而且还不知道七店的散仙境九品修士有多少呢。陈平头也未回，声音随风传来，带着一丝戏谑，九品巅峰，在我眼里，不过是稍微大点的蝼蚁罢了。有了斩杀鬼面5人的经验，还从内剑宗领悟了那么多剑意，陈平现在感觉自己强得可怕。陈平说完，身影一晃，已化作一道流光直冲七殿主峰。山门前的护山大阵光芒骤亮，无数符文交织成网，试图阻拦。陈平嘴角勾起一抹冷笑，屈指一弹，一道微不可察的混沌气息射出，如同一把无形的剪刀，瞬间将那护山大阵撕得粉碎。轰！阵法破碎的轰鸣响彻七殿，无数正在修炼的弟子惊骇抬头，只见一道人影如入无人之境，径直撞入七殿主的宝殿。此刻，七殿主正盘膝坐在大殿中央，思索着怎么跟着四殿主交差呢。从八殿回来之后，七殿主就一直闭门不出，陈平给他的震撼实在有些太大了。可现在他对陈平的了解还是太少，所以一直都不知道怎么跟着四殿主交代。突然，大殿的琉璃穹顶轰然炸裂，碎石纷飞中，陈平如天神般落下，稳稳站在殿心，目光淡漠地扫向他。七殿主，别来无恙。陈平的声音不大，却像一道惊雷在七殿主耳边炸响。他猛地睁开眼，看到陈平那张年轻却带着无尽杀意的脸，心脏骤然一缩，险些从蒲团上跌落。陈平，你来我七殿做什么？七殿主问道。你说呢？陈平冷冷一笑，我跟你无冤无仇，我不想与你为敌，我也希望你不要找我麻烦。你跟着神殿有什么过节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七殿主不想跟着陈平为敌，他怕自己打不过陈平，不想跟我为敌，那你为何去八殿？为何对八殿动手？陈平质问道。我去八殿只是想见见你而已，并不是要对你做什么。我也是得到了四殿主的命令，调查一下你的身份背景，绝无其他意思。七殿主说道。陈平双眼一凝，他没想到连四殿主都注意到他了。现在这七殿主就是散仙境九品巅峰的实力，那四殿主的是什么实力？陈平不敢想。我不管你想不想跟我为敌，今天我就是来灭你的，除非你主动退出神殿。蛮荒古族、天眼宗、血影宫都已经被我灭了，得罪我的人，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陈平冷冷地看着七殿主说道。陈平，你太过分了，你是不是以为我怕你啊？七殿主眉头一皱道。让他退出神殿，那怎么可能？若是他今天退出，明天怕是就会被杀了。你不怕我，那就出手呀。陈平笑道。七殿主一咬牙，色厉内荏地吼道，双手迅速结印，护殿神位，给我拿下他。话音未落，大殿四角突然爆发出8道强横的气息，8名散仙境8品的护殿神位手持神兵，呈八卦阵型将陈平围在中央。他们眼神冰冷，显然早已得到命令，对闯入者格杀勿论。8只蚂蚱也想拦我？陈平轻笑一声，甚至懒得拔剑。他身影如鬼魅般在阵中穿梭，每一次抬手，必有一名神位惨叫着倒飞出去，兵器崩碎，灵脉断裂，重重砸在地上，生死不知。不过数个呼吸间，8名散仙境神位便尽数被废，横七竖八地躺了一地。七殿主瞳孔骤缩，脸上血色尽退。他怎么也没想到陈平的实力竟然恐怖到如此地步，散仙境8品的神位在他手中竟如土鸡瓦狗。你到底是什么身份？七殿主声音颤抖，不由自主地后退一步，手悄悄伸向腰间的储物戒。你可知得罪神殿的后果？后果？陈平一步步逼近，眼中寒光闪烁。从得罪了10殿开始，我就已经知道后果了。别说你一个小小7殿，就算是整个神殿，甚至整个神族，惹急了我都会灭了他。好大的口气！七殿主猛地掏出一面金色小旗，
其面上绣着无数星辰，散发出天地的星辰气息。陈平，别以为自己了不起，看我星辰旗收了你！他猛地挥动小旗，顿时无数金色光影从其中飞出，发出嘶吼，如潮水般涌向陈平。所过之处，空气都变得似乎凝固，天地间瞬间变色。这是他压箱底的法宝之一，曾靠此旗灭杀过同境界的强者。然而陈平只是淡淡瞥了一眼，随手屈指一弹，铮！一声清越的剑鸣响彻大殿，一道凝练到极致的金色剑气从他指尖射出，看似纤细，却蕴含着开天辟地般的伟力。那些金色光影在剑气面前如同冰雪玉阳，瞬间消融殆尽，连那面星辰旗也发出一声不堪重负的哀鸣，旗面寸寸碎裂，化作飞灰。他握着旗杆的手剧烈颤抖，眼中充满了难以置信的恐惧。这可是他耗费千年心血积炼的法宝，竟然被陈平一根手指就毁掉了。不可能！七店主怒吼一声，猛地张口一吸，眉心处飞出一枚滴溜溜乱转的金色舍利子。舍利子光芒大盛，瞬间在他身前凝聚出一道巨大的金色光盾，光盾上刻满了古老的梵文，散发出神圣而浩瀚的气息。这是我从西天佛国夺来的金刚不坏舍利，就算是散仙境九品巅峰也休想打破。陈平，你拿什么破我防御？七店主状若疯狂的咆哮，仿佛抓住了最后一根救命稻草。陈平看着那面金光璀璨的盾牌，嘴角勾起一抹玩味的弧度。他没有动用任何法宝，只是伸出右手，掌心向上，缓缓朝着光盾按去。轰！掌心与光盾接触的刹那，没有惊天动地的轰鸣，只有一声沉闷的咔嚓声。那面号称连散仙境九品巅峰都无法打破的金刚不坏舍利，竟然如同玻璃般，从接触点开始蔓延出无数蛛网般的裂痕，仅仅一吸之后，便砰的一声彻底爆碎。金色的舍利子哀鸣一声，光芒暗淡的飞回七店主眉心，险些溃散。七店主呆呆地看着自己的本命法宝被毁，浑身如遭雷击，连站立都有些不稳。他看着陈平那双仿佛能洞穿一切的眼睛，心中第一次涌起了绝望的情绪。这家伙到底是什么怪物？七店主，你还有什么手段？陈平的声音带着一丝慵懒，仿佛在看一场无聊的戏，别藏着掖着了，都使出来吧，也好让我看看七店的巅峰战力到底有几斤几两。你欺人太甚！七店主被逼到绝境，眼中闪过一丝狠厉。既然你找死，就别怪我动用禁忌秘术了。他猛地咬破舌尖，一口精血喷在胸前，双手飞快结出一个玄奥无比的印诀。刹那间，他浑身气势暴涨，原本散仙境巅峰的修为竟然隐隐有突破的迹象，周身环绕起金色火焰，脸上也浮现出诡异的纹路。这是天神献祭！霍晶晶惊骇地说道。霍晶晶也是神殿一员，当然知道这天神献祭的威力。胡麻子眼神一凝，便要上前帮忙，却被陈平一个眼神制止。陈平看着气势暴涨的七店主，非但没有丝毫畏惧，反而露出一抹感兴趣的神色。哦，天神献祭，有点意思。七店主此刻如同天神，周身金色焰火滔天。他嘶吼一声，一拳朝着陈平轰来。这一拳蕴含着他燃烧生命本源的全部力量，空间都在拳风下扭曲，隐隐有天神虚影在拳头上凝聚，散发着毁天灭地的威压。陈平，受死吧！然而面对这足以让任何散仙境强者色变的一拳，陈平只是轻轻抬起左手，五指张开，看似缓慢地朝着拳风抓去。噗！没有想象中的惊天动地，只有一声轻响。陈平的手掌轻松抓住了七店主的拳头，那毁天灭地的拳风在他掌心瞬间消散，仿佛泥牛入海。他瞪大了眼睛，看着自己被轻易抓住的拳头，
感受着体内如潮水般流失的生命力，以及掌心传来的那股浩瀚无边，仿佛能吞噬一切的力量。心中的绝望如同海啸般将他淹没。怎么可能？他燃烧了生命本源，使出了压箱底的杀招，竟然连对方的衣角都没碰到。陈平看着他惊恐欲绝的表情，嘴角勾起一抹冰冷的弧度。七店主，这就是你全部的实力了？他手腕轻轻一震，咔嚓，七店主只觉得手臂传来一阵剧痛，整条手臂的骨头瞬间寸寸断裂，惨叫一声，整个人被陈平随手甩飞出去，重重撞在大殿的石柱上。噗！七店主喷出一大口鲜血，体内燃烧的生命本源也因此紊乱，天神献祭的状态瞬间解除，气息萎靡不堪。他挣扎着从碎石堆里爬起来，看着一步步逼近的陈平，眼中充满了极致的恐惧和绝望。他现在终于明白，自己和眼前这个男人之间的差距，根本不是境界上的差距，而是如同蝼蚁与巨龙般的天壤之别。你到底想怎么样？七店主的声音嘶哑，带着哭腔，再也没有了半分店主的威严。我道歉，我给八店道歉，我给霍昭赔罪，求你饶了我。七店的其他人看到自己的店主在求饶，也都一个个低头不语。原本他们还有一拥而上的念头，可看到陈平真正的实力之后，全都怂了。陈平这个看似只有散仙境5品的修士，爆发出来的实力绝对达到了地仙境界了。陈平走到他面前，居高临下的看着这个曾经不可一世的散仙境巅峰强者，此刻却像条丧家之犬般求饶，眼中没有丝毫波澜。道歉。陈平蹲下身，手指勾起七店主的下巴，语气带着一丝嘲弄，道歉有用，还要实力做什么？七店主浑身颤抖，脸色惨白如纸。他知道自己今天恐怕是难逃一死了。我是神殿的人，你杀了我，神殿不会放过你的。他还在做着最后的挣扎。神殿。陈平轻笑一声，站起身，拍了拍并不存在的灰尘，在我眼里，神殿也不过是大点的蝼蚁窝罢了。陈平，其实你得罪了神殿，却并非得罪神殿的所有人。四殿主交代我只是调查你，不要跟你起冲突的。若不是你一再逼迫，我也绝不会对你出手。七殿主看着陈平，无奈地说道。陈平听后，猛然想起八殿主霍昭跟他说的话。神殿的神王宫内2个势力派系，保守派和革新派。你说的这4殿主在神殿之中，势力如何？我可是听说，神殿现在也不是铁板一块，也有这2个势力。陈平问道。七殿主一听，不由得苦笑一声道：像我们这种3重天之下的人，不管是神殿的哪个势力发号施令，我们都要听的。不过4殿主为人和蔼，也一直想要摒弃旧法，让族人可以和外族联姻。他自己就是女修，可能知道女修的痛苦。在神族中，女修就是为男修服务的，而且还不能和外族联姻。就因为这一条规矩，不知道拆散了多少有情人，也不知道让多少女修遭受了神族的刑罚。七殿主有些无奈地说道。说完之后，七殿主的神情变得落寞无比，似乎心事重重。陈平没想到那4殿主竟然是个女修，不过看样子对方好像真不是要自己命。毕竟7殿主在8殿的时候，完全可以把8殿给灭了的，当时陈平并不在。不过7殿主并没有下死手，应该就是得到了4殿主的授意，只是调查自己不要起冲突。看来你们这4殿主是个革新派。陈平说完，看着7殿主那样子问道：难道这条族规也伤害到你了？7殿主听后竟然落下泪来了，呜呜的哭诉。其实我在几百年前也喜欢上了一个人族的女修，我们2个相恋，可族规不允许我们在一起。
明明都是人族，却要把我们套上一个神族的标签，搞得我们现在根本没办法寻找自己喜欢的人。那个女修最后离开了，而我到现在也再没有找女人。七店主说完，陈平感触颇深。其实神族也是人族，却偏偏装逼，给自己封一个神族的头衔，一个个十分高傲，感觉自己牛逼的不行。不过神族中还是有一部分人能够认清现实的，如果没有实力，给自己套再多头衔有个屁用呀。今日我不杀你。陈平开口道。七店主猛地抬起头，眼中闪过一丝希冀。但陈平话锋一转，眼中寒光乍现。你若是再敢打八店的主意，我定会灭了你的七店。不会，绝对不会。七店主连连摇头，